社应选来看这个社会新闻，台北市艋舺这个枪击案件发生无偌久尔，高雄市冒庆声，一个姓李的查甫人，一个透早点外走去伫台北百货公司门口。 向现场5个查甫人开枪加载，无去拍着人。嫌犯开枪了，随逃走。虽然讲时间是半暝，不过百货公司伫市区附近也有真侪人甲车通过。现场的民众拢有这个庆声惊到，警方出动30个这警力，2点钟后伫左营区掠着人。嫌犯本来想要开枪反抗，后来被远警先开枪制服。 车锁是上边啊！嫌犯互远警压伫涂骹，涂骹有手枪含枪支。来啦，好啦好啦。互掠起进前，嫌犯阁直直利用上尾要上掠起真侪远警甲围捕，因为这位查甫人偷渡啊疑似伫大陆百货门卡口连开3枪。嫌犯直接大庭广众在百货公司前面开枪，虽然是半夜，但是也吓坏不少民众。社会好像有一点危险的感觉，虽然我觉得都差不多这样没有很大的进步。对啊，晚上我都没有出来，只有白天出来。今日半暝1点外，这位43岁姓李的查甫人赛车去百货公司，敢若是因为这部纠纷，一落车就加要对门口5位查甫人开枪，后来对天顶开枪就离开。共接到报案了后，派30位员警2点外钟了后，伫左营掠着伊。李贤发现警方欲取枪做困兽之斗，现场员警遂大胆正确使用枪械喝止压制。 顺利逮捕，用优势警力真紧就掠着人。毕竟嫌犯是伫百货公司头前开枪，完全无咧想讲地点就是伫市区边啊，游玩有真侪人车咧行，行为真嚣摆，随时拢有可能会伤害到无辜的民众。佮加上台北艋舺枪击案才拄发生无偌久，警方唔敢大意，专案嘛以杀人未遂，佮有违反枪炮弹药管制条例以上。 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